你们在哪里？哟，找到你了。姐姐嘞？姐姐在上面，走。姐姐。你要不要上来？我们在探险。我在探险。小时候你们那么慢，干嘛啦？哎，这是溜滑梯吗？对啊，哎，不行。第一要从这边啊。这么多哦，好高哦，上面还有哎。这里没有路了。这里没有路了。这里。那就是从这里溜滑梯，从这里。好，第一个。然后爸爸第二个，第三个。我会怕。你会怕哦？那姐姐先。好，换你。爸爸跟我一起。好，我在你后面。你先溜，我在你后面。爸爸。这很小啦。你看，好慢哦。再溜这个，再溜这个。是有了吗？有了吗？那我在最上面哦。慢慢溜。我来喽。